新浪军事编者为了更好地为读者呈现多样军事内容，满足读者不同阅读需求，共同探讨国内国际战略动态，新浪军事独家推出深度军情板块，深度解读军事新闻背后的隐藏态势，立体呈现中国面临的复杂军事战略环境。欢迎关注。2017年10月20日，俄罗斯太平洋舰队的3艘舰艇停靠菲律宾的马尼拉，除了向菲律宾提供5000支突击步枪和20辆全新的军车以外，太平洋舰队还特意向当地平民开放，让他们零距离接触其主力战舰。此次访问马尼拉的舰艇包括2艘无畏级驱逐舰和1艘补给舰。无畏级驱逐舰分别为潘杰列耶夫号和维诺格拉多夫号，补给舰为布托马号。如果考虑到维护保养等问题，俄罗斯太平洋舰队已经使出吃奶的劲，才派出了这个编队。从吨位上看，太平洋舰队的这个编队显得很豪华，2艘无畏级驱逐舰的满载排水量都是7000多吨，在码头旁边显得身躯巨大，但走近一看就发现了没办法遮丑，在无畏级驱逐舰的舰体上已经打了好多补丁。虽然舰体维修是常事，但打这腰多补丁，从另一个侧面也反映出了太平洋舰队20多年内未添置一艘新水面舰艇的窘境。俄罗斯太平洋舰队的主力作战舰艇目前总共有7艘，其中包括1艘光荣级巡洋舰瓦良格号，4艘无畏级驱逐舰，1艘现代级驱逐舰和1艘守护级护卫舰完美号。也就是说，此次访问马尼拉的编队几乎出动俄罗斯太平洋舰队近一半的驱逐舰。图为无畏级驱逐舰的舰体侧面和鱼雷发射管特写，潘杰列耶夫号和维诺格拉多夫号至今仍然是俄罗斯太平洋舰队的主力舰艇，其服役时间已经非常长了。维诺格拉多夫号是在1988年服役的，潘杰列耶夫号则在1991年入列。鱼雷发射管的近处细节尤其值得一提的是，从年岁上算，潘杰列耶夫号是太平洋舰队最新的驱逐舰，而这艘7000吨的战舰服役了26年时间。在全球海军的大潮流中，有些国家早已实现驱逐舰的更新换代。尽管太平洋舰队的水面实力不怎妖样，然而它今年却尤为热心菲律宾的事务。算上这一次，太平洋舰队今年已3度派遣编队访问马尼拉，在3次访问中，以第2次派遣的舰艇最具分量，当时旗舰瓦良格号也到访了马尼拉。无畏级驱逐舰的倾斜式发射装置细节，这种4连装的发射装置里面配备有 SSN-14 导弹，是比较有特色的。该型导弹既可以用于反舰，又能执行反潜任务，而且在冷战时期，它还一度配备了核弹头。通过这些近处的照片，我们可以看到俄罗斯无畏级驱逐舰的外表处理显然是比较粗糙的。冷战期间，这种做法我们可以理解为苏联式的粗犷风格，但在今天，如此处理舰体表面无异于找死。这没有多少反射源 RCS 值可是衡量舰艇隐身性能的重要指标。图为无畏级驱逐舰搭载的卡夫27直升机，能够非常清楚地看到机身上的铆钉。卡夫27直升机发展出了多种型号，中国和印度曾经购买，连美国的邻居加拿大也有装备。这种直升机采用共轴螺旋桨，机尾没有尾桨。卡夫27直升机的尾部特写，这种直升机于1973年首飞，1982年正式服役，总共造了267架，35年的服役时间并不算短，但俄罗斯海军似乎没有那样在意，目前仍没有要准备将这种直升机替换下来的意思。
在这一次卡负27直升机的座舱内部也向外界开放，可以看到凌乱的电子设备。这种直升机的改进型号之中有不少特别的，比如预警机衍生型号卡负29 RLD， 后来改为卡负31，以及飞行的起重机卡负32K 等等。从无畏级驱逐舰上向远处眺望，可看到菲律宾海岸警卫队的一些执法船只吨位都比较小。进入马尼拉港口的俄罗斯舰队通过这种强烈的对比，能够在某种程度上让其找到自信。然而在西太平洋地区，各海军强国的驱逐舰已经换了一茬又一茬了。作者署名云上的空母。本栏目所有文章目的在于传递更多信息，并不代表本网赞同其观点和对其真实性负责。凡本网注明版权所有的作品，版权均属于新浪网；凡署名作者的版权则属原作者或出版人所有，未经本网或作者授权，不得转载、摘编或利用其他方式使用上述作品。新浪军事最多军迷首选的军事门户。